猫咪的人类饲养指南。橘，说起来，橘子最近好嗜睡啊，吃东西也不怎么积极了。这难道是什么生病发出的信号吗？不能犹豫，要马上带橘子去医院。我好像听到了，要带我去医院！上啊，爸爸，拦住他！爸爸，别闹了，我现在有很重要的事情。女人，你以为会让你得逞吗？橘子，你没事吗？刚才明明发出了痛苦的声音。不过看你这么精神，我就放心啦。笨蛋，那个是因为心情轻松、视野愉悦的表现啊。橘子，你这不会是打鼾吧？都说不是了，别把我说的跟中年大叔似的。